香港逃犯条例修订案闹得满城风雨，甚至让香港局势陷入动荡不安。今天香港立法会复会，保安局局长李家超在会上动议恢复二读辩论逃犯条例修订，正式宣布撤回草案条例，整个撤回程序仅仅五分钟。李家超表示，为了更清楚明确表明特区政府就逃犯条例修订工作的立场，他今天在立法会宣布撤回逃犯条例修订案。李家超指出，政府今年二月提出修订草案，草案四月三号在立法会首读，他在五月二十七号向立法会预告，六月十二号将草案恢复二读。不过，由于大众对草案意见分歧，政府经过研究和检讨后，决定暂缓修例。他因此在六月十五号致函给立法会，收回草案恢复二读辩论的预告。立法会大会处理修例的工作也因而停止。据了解，逃犯条例修订草案的撤回程序从下午两点五十七分展开，三点零一分完成，整个程序只是耗时五分钟。